秋冬季呢，养生想要美白的，想要身体升级的呢，一定要好好看我今天这个视频哈。那么在秋冬季节呢，大量的皮肤呢，它需要更新，黏膜组织呢也需要更新。在这个季节里面，会有咳嗽呀，会有很多的痰呐，还会有流鼻涕呀。也许你会咳嗽很长的时间，但是不要惊慌哈。这个时候呢，血液呢它开始向内脏储藏，皮肤开始变得干燥，喉咙黏膜呢、呼吸道呢都会有一些痒的感觉。有人半夜呢也会开始咳嗽。如果秋冬季节你的内脏将得到滋养，皮肤呢它也会得到更新。那么这是你做对事情的结果。如果你做错了呢，我们的内脏呢它将会因为缺氧而功率下降。到了冬天你会很害怕冷，体质开始虚弱，而皮肤呢因为干燥将得不到更新而逐渐的老化。所有的高碳水化合物的食物呢也减少了。秋季之后呢，喝水要减少，果汁也不要喝那么多。你的补充呢要开始倾向于蛋白质呀、肉类呀、脂溶性的维生素。那像我们吃的鱼油啊、卵磷脂啊，还有类胡萝卜素，也都可以增加到2到3倍的量。每天早晚呢，试着增加到各25毫升的369的油，里面放点柠檬。中间的主食呢，你可以地瓜呀、山药呀、南瓜呀，还有蔬菜汤，这样来去做。那关于运动这一块呢，在秋冬季节呢，建议不要有太多的剧烈运动，那么可以晒晒太阳呀、出出汗呐，大家可以照着做一下哈，然后呢，拍一个对比照片哈，1个礼拜后呢，记得来感谢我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